今天我们来讲一些非专业用户也能够听懂的专业推荐，希望看完以后，当你在为索尼相机选择合适镜头时，会有一个更加准确的认识。索尼前段时间发布了最新的 A7C 系列相机，小巧的体积、精美的外观、强大的性能都受到了大家的喜爱，很多人都打算购买。那问题来了，相机选择倒是解决了，但是对于之前没有怎么接触过的新人小白来说，该买什么镜头呢？为此我们收集了大量观众的建议，会从各个档位来进行推荐，按照接下来的思路来选择，包你不会踩雷，也能够节省不必要的开支。首先要说的第一点是清晰度问题，请不要担心索尼 A7C2 全画幅相机的清晰度问题。而对于镜头来说，其实几乎所有的现代镜头清晰度问题都完全不用担心，平时发发小红书、朋友圈，甚至大图打印都完全够用。今天推荐的每一个镜头清晰度方面都没有问题，绝对不会存在这样拍下来好像还不如手机这样的问题。通常我们会根据拍摄的内容去选择镜头，那么第二个问题是，我买相机主要拍什么呢？如何选择才能够既便宜又够用？如果没有明确的目标，啥都想拍一点，合照、风景、人像，各种内容都想保留，那么我们这里推荐变焦镜头，一个镜头搞定大部分的需求。索尼有两款套机镜头都非常适合，一款是 24105F4， 另一款是 2070F4， 它们都很适合作为入门甚至进阶镜头。 24105F4 能拍得更远一些，对于拍摄特写或者是远景有比较大的帮助，大约663克，在同类镜头中不算大，对焦速度非常快且精准，这一个镜头就能够应对各种类型的拍摄，包括视频。相比于上个镜头， 2070F4 在广角端更有优势，能拍摄更加广阔的画面，或者是在自拍 vlog 时不会显脸大。相比来说，镜头也更加小巧，大概是488克，它采取了更加新的设计，所以也兼顾了非常高的清晰度和柔美的背景虚化。如果预算相对紧张，以上两个镜头并没有办法搞定的话，那也可以看看其他选项，一种是定焦，一种是价格更加亲民的变焦镜头，比如说 2860F4-5.6， 这也是 A7C2 的官方套机镜头选择之一。它的特点是具有比较高的画质和非常小的体积，同样非常适合日常使用。如果要说它相比前面两个镜头的缺点，当然就是没有办法拍得更远，也没办法拍得更广，当然背景虚化也会更少一些。那解决了什么都能拍的问题，再来看看第三个问题，如何进一步拍好看。除了风景本身优美之外，想要把人拍好看就需要更好的虚化效果，特写再加上一点点的氛围上的衬托，更容易突出人物的美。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光圈大一点的定焦镜头，这里我们推荐一些价格相比机大师更亲民的镜头，譬如说大名鼎鼎的蔡司55mm f1.8，以及索尼新款的饼干头40mm f2.5。 55.8 是很多人都会选购的一款既清晰又小巧的镜头，仅281克的重量，能够带来相比前面讲的所有变焦镜头更为优秀的背景虚化能力，拍人像时不仅氛围感很棒，人物本身也足够清晰，即使在运动中迅速的对焦也能够让你很好的锁定主体。40mm f2.5 则是相比 55mm f1.8 更小巧更精致的挂机镜头，它仅重173克，装在相机上真的就像是叠了几块饼干的厚度。它同样拥有优秀的画质，更可贵的是操控性能一流，当我们开始学习曝光三要素时，镜头上的光圈环可以让我们更快地调整参数。当然它很适合拍摄旅游、街拍、人像等类型，如果更加专注于人像拍摄，也可以考虑与之相仿的 50mm f2.5。 今天我们提到的定焦镜头相比于变焦镜头来说，价格上会便宜一丢丢，光圈也会更大，一般来说也就意味着晚上或者是暗光拍摄时画质更好，当然不能够拉远拉近就是相对来说的一个缺憾。最后的一个问题，我能不能既要大光圈拍人像好看，又要能够拉近拉远？答案是可以的，但是得加钱。也许大家应该听说过这样一个不可能三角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镜头都是简单好用易上手且跟 A7C2 非常搭配的原厂镜头，
各个价位上都给了一些选择。大家感觉怎么样呢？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和我们互动。信息量超级丰富的测评频道影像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